而不是马总统。所以马总统他这么过去这么多年来，我知道你前几天访问了李敖，李敖就说他是一个很懂得权力操作的人。这里头有一项权力操作，就是他是站在第二线的人，就他这次好像裸奔一样，就突然站到第一线来，是，然后就在第一线上讲这么重的话，是，然后选择的时机点，你会觉得跟过去还算蛮工于心计，以及善于权谋，以及会观风向的马英九完全变了一个人。所以我会说他有对视的部分，就是说他有他的使命感。好，那他那个强烈的使命感，以及某一种对王院长的某种强烈的情绪，使他在处理这一次事情里头，其实我觉得是可能是他政治上，你们都觉得他很权谋嘛，哈，那恕我直言，我认看马总统从过去到现在，他玩那么多权谋一次都是阴谋，只有这次是阳谋，所以让你们看得清清楚楚这样啊。那他这次反而是最不权谋的一次，因为他不是阴谋，他变成了阳谋，阳谋到连一般卖葱的欧巴桑，卖骑脚踏车的，跟一般不懂政治的所有的人通通都看懂了，所以他这就受到很大的重伤这样哈。是，那我今天其实要呼吁的就是说，我基本上还是相信马总统一开始的时候有他的初衷，这个初衷就是说他希望维护司法的正义，他反对任何个案的官说，然后对个案的官说他深恶痛绝，我相信他这一点。而且他说他是为了大是大非，没错，这是我相信的，他有这个层次，这个层次甚至可能占了50%以上。是，但是既然如此，那我今天其实就要说，当昨天的法院裁定书出来，虽然这个裁定书我觉得并不恰当，可是未来我们可以往前看，是10天之内国民党可以提出抗告，那当国民党提出抗告以后呢，这个案子还会再回到原来的合议庭，还是那三个女法官呢？是，那当他还是回到这三个女法官以后呢，这三个女法官她在昨天的裁定书里头已经偏袒王金平到完全没有法律的见解啊。那待会儿玉琴可以谈，是，所以我很快的把我今天想要讲出来的话说完。我认为马英九应该思考一件事情，就是说他已经对这个社会也对王院长传达了清楚的讯息，他不容许权贵的司法官说，那我觉得大家都知道王院长也得到了教训。那情况里头呢，你既然已经到了这个程度，为了避免宪政危机，避免台湾的经济陷入很大的漩涡，然后将来变成一个很可怕的一个经济状况的话，我建议他国民党就到此为止，你就不要抗告。好，换句话说，您不赞成国民党提抗告，那是我们原先听到他是10天之内他要做的一个动作，但是呢，我等一下会继续来请教文倩的是，马总统他还是说相关的诉讼会继续的进行，你觉得您或其他更多的人所提出这样子的谏言，马总统他会听进去吗？稍后来我们继续请教陈文倩。欢迎回到新闻龙卷风陈文倩的专访，我们现在又要来问一下陈文倩，想问您，您一直建议马英九不要再提出抗告，为什么？我不是一直建议，我第一次这样讲哈。那重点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了解马总统一刚开始处理这个事情里头，虽然不是100%，但是有相当大的成分我可以认同他，就是他希望让台湾的司法往前走一步，不要让司法的权贵官说在台湾的司法里头再横行。那我很理解他一开始这一部分的使命感，这个部分我也肯定他。可是由于他处理这件事情选择的时机，以及这个案件本身其实不足以这样子大题，就是小题大做，就是您刚刚讲不符比例原则，不符合比例原则哈。然后他用的字眼叫司法史上最耻辱的一天，那我觉得这些字眼呢，某一些程度都让别人提醒，就是他过去跟王金平之间的冲突这样哈。所以这个事情发展到今天，尤其是昨天法院的裁定书已经出来了，那法院的裁定书我并不同意这个内容，可是你光看这个法院的裁定书的内容，它就是摆明了要保护王院长的立法院资格到底。然后接着过来呢，你即使抗告成功了，还是回到三个女法官在地院如此，然后你就要打到高院去，然后最后再进入民事诉讼，那你的马王之间，整个所有你暂时来暂时去，紧急处分来紧急处分去，诉讼来诉讼去，你们不是一对无聊在吵架的夫妻，
你要想想离婚的夫妻在那个地方吵架对孩子伤害多大，那你更何况是一个总统的位置啊。所以我希望他在这个事情里头是有他的智慧，就是说既然这个法院的法官他这个裁定书只有八页，可是这七页快要八页的裁定书，如果马总统选择是持续的抗告持续的民事诉讼，我们的股市可能要蒸发八兆台币啊，这八页等于是要八兆台币左右哈。所以我主张他看一下他自己去学法律的，那他自己看完这个抗告会不会成功，再回到合议庭这些法官会不会变更他们的裁定，我觉得他自己看完了以后，我希望他做一个决定，这个决定就是到此为止啊。因为法官本身的心证已经非常的强烈啊，他认为国民党开除王金平的理由说你伤害党的形象，那法官的字眼说过于抽象，就是法官居然变成国民党考纪会上头的纪考会，然后自己在这里头做了一些政治评论哈。那所以他的倾向很清楚，他说我不觉得你们开除王金平，那你们说王金平伤害了党的形象，我并不觉得如此啊，你这个说法很抽象啊，而且你提出来市政也没有办法说服本庭啊，所以你抗告成功再回到他问题还是一样啊。那马总统作为一个国家的总统，司法正义是这里头的一个治理里头重大的价值，那别的呢，我们的经济重不重要，整个社会的稳定重不重要，很多年轻人将来在社会的机会重不重要，我们的产业现在碰到了很大的停滞的问题重不重要，经济刚走出全球的大衰退可是还很不稳定，这件事情重不重要哈？那未来还有非常多的重要的民生议题，这些事情重不重要，都一样重要。所以你不可以为了抓住一件司法正义的事情把其他全部都牺牲掉，这个就已经不叫正义，这个叫偏执哈。所以我的看法就觉得说是的，其实我外婆从小教我一件事情，人生最不值钱的事情就是面子。那这个时刻马总统应该要看清楚整个大局势，那我觉得我希望他在礼拜天的时候能够告诉所有的全国观众，或是在中秋节之前很快让这个事情停止，然后他告诉全国观众朋友啊，就是或许大家不能够理解他对司法正义的坚持，或许他在很多措辞跟很多对王院长的一些批评里头他有值得检讨之处啊，但是请大家相信他不是真的为了权谋。但当法院作为一个他作为一个总统，不管他赞不赞同这个法院的法官裁定书的内容，他基本上是一个尊重司法的人，他也不忍心看到这个国家进入更多的动荡啊，所以为了未来台湾的经济跟下一代很多未来的民生议题的着想，他决定撤回抗告啊。那我们以前都听过一个故事，在上帝的面前有一对妇女，他们抢一个婴儿，大家都说这个婴儿是他的，上帝听了这两个吵得不得了的女人呢很烦，就说好，我把这个婴儿呢就把它剖一半好了，既然你们都说孩子是你的，你就一人分一半。一个妈妈就哭了，这个女的就说不，这孩子不是我的，这孩子是她的，请你不要把她剖一半。于是上帝就知道她才是这个孩子真正的母亲。那我觉得马总统大家选你，你的民意基础比王院长高非常的多，你是一票一票一票老百姓去选出来的，几百万票的托付，你了不了解那背后是多少的辛酸，多少的眼泪，多少的期待哈。所以我希望他能够扮演那个说我不要了，然后这个孩子给他的那样的一个母亲。你是台湾这个岛屿里头最高的领导者，你作为这个国家的总统，当你坐在那个位置上的时候，你决定你超越所谓的王马问题，超越所谓的面子问题，然后你了解说这个时候你撤回抗告，你不是没有威信，不是没有面子，你是让这个社会的动荡立刻的停止，然后你发表一番谈话，在这个事情里头你自己略有检讨，那你也希望司法正义在未来有更好的机会可以建立，那你也谢谢王院长对你的包容，那这个事情就到此为止。那我觉得你想要的司法正义王院长听到了，你如果是王院长，你以后还会做个案官说吗？绝对不可能。对，那很多其他的人也会有所警惕，下一任的法务部长也不敢再接这种电话哈。所以我觉得你想要的目的其实某个程度也很讽刺的，你付出重大的个人威信的代价，那台湾也经过这个动荡，
其实它间接的已经被确立了。好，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你如何把这个问题收拾下来。那记住我外婆的话，虽然外婆是一个书读的不多的人，她不需要读哈佛，但是她有很好的人生智慧。她教我们，文倩，你永远记得，面子是世界上最不值钱的事情，你都让一个人是一个美德。好，那我觉得他作为一个总统更应该记住这个美德。那他当他不提抗告的时刻呢，不是他没有威信。那今天马总统的政治处境是这样，他的政治处境他其实要回想，他已经非常类似2006年红衫军上街头时候的陈水扁，就是说他虽然还在总统那个位置上，但是他已经失去了我们英文讲总统所拥有的 presidency， 就是拥有的对社会的很高的威信跟权威跟信赖。那你要回这个信赖的方法，不是跟王院长继续的去打抗告，然后去进行民事诉讼，像一个好斗的斗牛一样斗狗一样一直斗下去，不是的。其实是回到你如果可以最后在经济现在慢慢回来的时刻，你抓住最后这两年多的时间点，然后你把台湾的经济重新带回来，那你有更好的政府效率啊。那这个时刻你可以把你的 presidency 要回来，不是靠跟王金平的缠斗啊。那我特别要讲一件事情，是我很感慨的。礼拜四那一天呢，当国民党考纪会呢做出了决定，然后做出决定以后没有多久以后呢，很快的这个王院长就要提紧急处分嘛，对不对？然后呢，国民党居然以前所未有的行政效率就马上就快递送到了中选会，中选会呢就做出了中华民国公务体系里头前所未有的效率，那立刻的处理，然后在立法院下班之前用电子公文直接送到了立法院。那我看到那个过程里头呢，你们大家都觉得哇，这个斗争好精彩，好好看，好刺激，或是很激烈，或是腥风血雨。我看了很悲哀，我觉得原来这群人是这么有能力的，原来这群人是这么有效率的。当事情牵涉到你的权力，当事情牵涉到你的权斗的时候，你们是一群脑筋这么细致，然后这么厉害的，这么有效率的一个行政体制或是党的体制。怎么你回到了一般治国的时刻，或是立法的效率，你们都这么差呢？为什么你们把你们的聪明跟你们的能力都花在权斗上，而没有花在治国上？所以我那天看了以后，看到他们的权斗，心里头也很感慨，也很庆幸我自己离开权力，因为我本来就很不适合从事政治工作。但是我知道大多数政治领域里头的人都是为了权力留在里面，那可是你永远不要忘记，你的权力影响的是很多人他的一生。所以在总统这个时刻，你选择缠斗对你只有坏处没有好处的时刻，我觉得就是考验总统的智慧。那我真的希望他越快的呼吁国民党就是到此为止，就接受这个裁定书，也不用抗告。但马总统他现在的话，您是希望他能够在礼拜天之前能够有这样子接，不要再抗告。可是民进党他们的做法的话，我所以讲礼拜天之前的原因是为了股市开盘。是啊，就我想预警，这就是在股市开盘之前这样。可是民进党不要在文倩世界报播出的时段这样。可是王金平到了高雄入主啊，陈菊也都过去了，民进党许多人去寒风送温暖，这样的感觉在国民党的心里面，大概整个心里面大概蛮不是滋味的。不，很多事情是你这样嘛，你自己不分裂自己，别人也不能见缝插针，你讲别人干什么？你自己把你自己分裂掉，那所以我觉得这个不值一提啦，你知道吗？哈，那王院长本来就是朝野关系各方面的关系都很好，他们两个各有专长，可是那么他们就是没办法合作哈。那我看到这个情况呢，这基本上王院长本身也知道他的政治利益还是在国民党里头嘛，所以我觉得这也没有必要做什么文章，他就是一个插曲嘛。好，那事实上王院长本来我也觉得说你需不需要去紧急处分，因为你冒很大的风险把他交给法院。那如果按照一般了解法律的人也可以有一个解释，就是说电子公文已经送到了立法院，你立法院拒绝接受，那如果这个变成一个惯例，将来台湾的行政体系是大乱，那法院应该认为他已经正式生效，然后驳回这个申请。可是法院结果没有这么 做，所以我们变成是三个法官把台湾的宪政体制完全推翻掉了，而且把未来的政府运作的方式也都推翻掉了。可是
诡异的是，可是他们得到了肯定。可是诡异的是，今天他们三个变成司法英雄，也没有人去讨论他们裁定书的内容啊。那所以我对台湾的民主政治的品质是很担心的，就是我们的品质是完全没有就事论事的。比如说马英九在讲司法官说这件事情是不对的，那大家也不认同哈。